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斌哥。现在大家看到这个是09-150啊，看大概一下，还不够熟啊。大家看一下，09-150，给大家看一下，也是比较晶莹剔透的，也不算晶莹剔透吧，就是这种龙眼的那种釉感。很甜，有22甜度。现在个头的话，可能就十克、九克、十克，不是太大。大家看到没有？十夹的口感，真的是十夹的口感，很像。但是它是生脆的，比储粮甜，不比十夹甜。但是它是生脆的，大家看一下，很晚了，在我们这边，大家看一下，在我们这边已经是现在是7月28了，看一下这个口感，离核也比较容易的，生生的，脆脆的，也很甜。没有储粮那种甜，但是它水分多可能。也可以。在广东地区，在我们这边，我建议不要种，因为你是八月十号成熟的这个品种应该。这边8月10号成熟，去到广西再晚10天15天，8月20下旬。8月下旬成熟，在广西、广州那边，在福建那边可能就是9月初了，看你咯，反正在我们这边8月的时候台风会比较多，所以我不太建议我们熟的地方搞这些。大家看一下，你看外表都是这样的，跟我们平常的，大家看一下这个柚子。哇，每个都有22，说不定是现在熟的。我们现在储粮都摘完了，七月中旬摘完了。它这个是8月初的果，还可以吧？如果你喜欢这个十夹口感的，比十夹还要甜的这个。年年都来果，来花来果也容易。去年也是挂果这么多，今年也是。但是有台风嘛，今年打了比较散，所以大家也看到了零零散散的，也是有果吧。这个品种就是这样了。今天呢，带大家看一下这个品种09-150，大家认识一下。十夹的口感，比十夹还要甜，跟十夹一样大。就是这个意思。今天呢就先到这里，感谢大家观看，谢谢大家，我是冰狗，喜欢的话请点赞关注。